9月7号深夜到8号凌晨，中国全境仰望同一幕诡异天象，一轮血红色的满月。天文学家称它是月全食，但在中国的文化记忆里，血月却常常与王朝衰败、兵戈动荡联系在一起。偏偏就在血月之夜，沈阳爆发诺罗病毒污染水事件，四川、河南同时遭遇洪灾。天象与人事的重叠，让国运将衰的声音迅速扩散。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这里是大时局，我是燕青。9月7号深夜到8号凌晨，天空悄然上演了一场震人心魄的奇观，一轮血红色的满月缓缓升起，悬挂于中国的夜空，全境可见。与往常银白色的月亮不同，它如同被烈火灼烧般泛起赤铜色的光晕，静静地映照山川与城郭，让整个夜空染上了一层诡秘而压抑的气息。在北京故宫古墙之上，游人纷纷停下脚步，举起手机记录；而在黄河沿岸，皎洁的河水映照着赤红的月影，波光与血色交织，宛如历史长河中一段未完的预言。午夜时分，当月球完全陷入地球本影，它彻底变为暗红色，成为人们口中的血月。社交平台瞬间被这一幕刷屏，有人惊叹这是我见过最美也最诡异的月亮，像是天空燃起了一盏巨大的红灯笼。也有人感到不安，这颜色太骇人了，像极了古书里写的血月现，妖孽生，心里有点毛毛的。这场月全食持续了整整83分钟，是近15年来中国境内可见时间最长的一次。但中国并非孤立，从埃及金字塔下的剪影，到土耳其安卡拉上空飞机掠过血月的瞬间，再到耶路撒冷与迪拜街头的仰望者，这一幕同样牵动了世界各地的目光。只是相比国际间的赞叹，中国人心中浮现的更多是历史记忆里的天象实景。一时间，血月不仅成了夜空中的焦点，也成了舆论场上的热议。那么，这到底是自然的浪漫，还是上天的警示？在不同的文化传统里，人们给出了截然不同的答案。对于农耕文明的百姓而言，月亮象征着秩序与安宁，当它突然变色，意味着阴阳失衡，社会动荡。在中国古代典籍与民间信仰中，血月往往被视为不祥。唐代《开元战经》记载：“月已食而赤者为兵”，意思是如果月食时月亮变成赤红色，便预示战乱将起。南齐书《天文志》更直白：“月为血光，兵起”，也就是说，月亮泛起血色，往往意味着兵戈动荡。这种传统观念在民间流传千年，直到今天，人们仍然认为月亮象征着阴阳调和与岁时秩序。当它突然变色，便意味着天地失衡，社会动荡。正因为如此，网络上就有人留言感叹：“血月现，国之将衰，气尽如坠玉。”这句话的意思是，当夜空出现血红色的月亮时，往往象征着一个王朝的国运即将衰败，气数消亡，社会陷入动荡，甚至亡国的危境。那在历史上，东汉末年、唐代的安史之乱、北宋灭亡之前，都曾有赤月绿天的意象记载。与中国的灾异之兆不同，基督信仰对血月的解读更偏向末日警醒。圣经约珥书第2章31节说：“日头要变为黑暗，月亮要变为血，这都在耶和华大而可畏的日子未到以前。”对基督徒而言，血月是上帝对他的子民的提醒，大审判即将到来，要人们赶快悔改向善。不同的信仰赋予血月不同的意义，而在中共官方的口中，它却被包装成了另一种说辞。就在民间议论纷纷，各信仰网站惊醒人们要潜心向善之际，中共央视又迅速出手辟谣了。9月7号晚间，央视新闻在社交平台发布图卡，强调血月只是月全食，是太阳、地球、月亮排成一线，月球进入地球本影后的自然现象，并没有任何妖孽或灾殃的含义。
官方口径甚至呼吁大众别让迷信辜负了宇宙级浪漫。在央视的解释中，血月的成因被科学化。当月球完全进入地球本影时，阳光穿越大气层，短波蓝绿光被散射，只剩红橙色光折射到月球表面，于是月亮在夜空中泛起血红光晕。这一过程完全可被天文学精准计算，早在数十年前便能预测，没有任何神秘力量。然而，央视的辟谣却并未让争议平息，反而掀起了另一波舆论。网友们质疑，若真只是单纯的天文奇观，为何需要如此紧急辟谣？正因官方反复强调不要联想，反而让人觉得此地无银三百两。有人调侃，浪漫是浪漫，就是不敢多看，怕带来厄运。央视不辟谣还好，一辟谣就心虚了。也有人直言，中国古代每逢天象异变，总与王朝兴衰相连。今天央视越是忙着否认，越像是在证明历史正在重演。事实上，中国历史上的确有不少血月、赤天、绿天与重大灾祸相伴的记录。根据《后汉书·天文志》记载，东汉末年灵帝年间，天空曾出现青绿色异象，并伴随彗星划空。不久后，黄巾起义爆发，东汉王朝迅速走向衰亡。根据《旧唐书·天文志》记载，唐玄宗天宝年间，长安的夜空曾出现血红天幕。次年，安史之乱爆发，唐帝国由盛转衰，长安城一度陷落。根据《新唐书》记载，唐宪宗贞元21年血月之夜，宫廷里便传出宦官谋变的风声，政局风雨飘摇。《宋史·五行志》中也提到，北宋末年，天空多次出现赤红或惨绿色异象，徽宗昏庸施政，朝廷大肆挥霍于花石纲与道教祭祀，最终金兵南下，北宋灭亡。明史《五行志》多次记载了明末崇祯年间有赤气异星，随后流寇四起，李自成攻破北京，明朝在血光之下土崩瓦解。清末呢，虽然史官记录不如前代详尽，但民间笔记里多有赤气满天、异星横空的描述。紧接而来的是义和团乱局、八国联军入侵与辛亥革命，满清帝国彻底崩溃。不过，上述这些并不是中国独有的文化联想。历史上，血月出现时，世界各地同样发生过重大事件。1492年，哥伦布发现美洲大陆，也恰逢血月之夜。1948年，以色列建国。1967年，以色列在六日战争中夺回耶路撒冷，两次关键时刻都出现在血月期间。2003年11月9号发生月全食，血月高悬。不久后，香港爆发 SARS 疫情。2014年4月15号，500年来第4次连环4月食出现。次日，也就是4月16号，韩国世越号沉船事件发生，造成300多人遇难。由此可见，血月与巨变并行的联想，并非仅存在于中国的文化记忆中，而是人类对天象与命运共同的感知。在古人看来，这些天象并非单纯的自然现象，而是天人感应的显现。王朝若失德，民心若离散，便会在天象中有所映照。赤月、绿天常被视为气数将尽的警兆。历史上的血月与绿天往往伴随着动荡与战乱，而让人不安的是，在当下的中国大地上，类似的天象异常也频频出现。9月3号夜晚，中共阅兵的当天，海南三亚、万宁等地的居民惊呼天变绿了。视频显示，海边的天空在短短40分钟内出现怪异的颜色变化，一会儿碧绿如墨，一会儿血红似火，接着又转为蓝白交织。当地网友说，一开始还以为是渔船的灯光，可仔细看，云彩本身都在变色，毛骨悚然。有人更直言，像是鬼门关开了，冥界降临。不仅如此，广东多地也曾在阅兵日前后拍到天空泛出诡异的蓝绿光，而在北方的部分地区，暴雨之后的天际则映出惨黄色的云幕。这些色彩异常往往伴随着极端天气，不是暴雨洪水，就是突发地震。
让人联想到古籍中的五色失序、阴阳失调、主大事变。紧接着9月7号到8号的血月又笼罩全境，这些意象叠加在一起，让不少人心头一紧。有人在社交平台写道：“血月、绿天、黄天全来了，这不是巧合，是上天的警告。”最让人恐惧的是，它意味着我们正站在巨变的门口。由此可见，无论官方如何辟谣，人们心中的恐惧并未消散。历史的阴影与现实的意象交织在一起，使得当下的中国社会笼罩在一种难以言喻的压抑氛围之中。与此同时，中国各地接连爆出令人震惊的灾难。8月31号，沈阳师范大学爆发了水污染事件，水龙头流出黑水，众多学生出现呕吐、腹泻等症状。沈阳官方周日9月7号晚间通报，截至当天傍晚5点，累计多达2087人出现肠胃炎症状，其中270人症状未解，且至今仍有新增病例。经研判，事件是学校蓄水池遭到诺罗病毒污染所致。9月5号到6号，四川多地突遭暴雨洪水，城市瞬间淹没在泥流与洪浪之中。同一时期，河南开封亦因连日暴雨成了泽国，街道变成河道，汽车漂浮如舟。天上的血月、绿天与人间的瘟疫、水患、震灾交相呼应，在许多人眼中，这正是天人感应的再现。天象异变，昭示着大地即将经历动荡与巨变。那在民间，灵媒与命理师也纷纷给出自己的解读。台湾知名命理师李敬维在9月初便通过社交平台预言，血月将引发全球性的政治对抗与经济震荡，甚至可能伴随地震、极端天气等天灾。他指出，水瓶座的血月对冲狮子座的太阳，象征权威与民意的正面冲突，这将使得整个9月充满张力，如同业力清算。在欧美，部分灵媒则将血月视为能量转折点。英国预言家帕克就声称，2026年前后可能发生天体撞击，血月则是天地动荡的前奏。他强调，每逢血月，权力的表象都会被撕裂，人们不得不直面即将到来的巨变。地球物理学者的观点则更偏向专业观测。美国地球物理学家斯蒂芬在其频道中分析指出，血月虽然是光学现象，但其背后隐含的引力与潮汐效应不容忽视。他提醒说，新月与满月期间，大地震的概率确实显著上升。而当血月与太阳风暴、行星逆行叠加时，这些来自灵媒、命理师与科学观测者的声音虽然立场各异，但却都指向了一个共通的核心：血月往往与巨变的印象绑在一起。如今，在血月的映照下，古代兵起乱生的警句似乎又和当下的中国现实高度叠合起来。2025年的中国经济下行压力巨大，青年失业率高，民怨沸腾不止。同时呢，中共高层人事频繁震荡，从北戴河会议的权斗传闻到地方政权接连爆发危机，中共政局暗潮汹涌。在这种氛围下，血月不仅是一次天文现象，更被人们视为末世的征兆。一个时代行将终结，而新的秩序仍未到来。天象无声，却比任何口号都更能震撼人心。它提醒人们，历史的转折往往是在不经意间到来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好的，这里是大时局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